汽车开的时间长了以后，我们每一个轮胎的刹车保养肯定是要去做的。如果不做的话，在我们踩刹车的时候，有可能行程会变长很多，也有可能这个刹车会踩不下去。这些问题都是我们刹车分泵没有及时保养好所导致的一些现象。那么这个刹车保养到底该怎么做？不做会是什么影响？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一台车，你们就清楚了。你们看一下这一台车的这个右前轮的刹车片，还有这么厚，螺丝刀都可以放进去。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台车左前轮的这个刹车片，发现没有？左前轮的这个刹车片的摩擦材料应该要比右前轮的要薄了一半，这个螺丝刀根本就放不进去了。这个汽车左右轮刹车片出现偏磨的原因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每一个轮胎的刹车系统我们没有保养好所导致的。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像这种卡钳的刹车我们是怎么来保养的。这个刹车系统在保养的时候，如果动手能力强的，我们自己都可以保养。首先我们要把这个轮胎拆了，然后要把我们刹车的这个卡钳，也就是我们的刹车分泵，要把它拆出来。这拆分泵的时候，你们看见这里有一颗螺丝，把它拆掉。这个分泵的下面这一个位置还有一颗这样的螺杆，我们也需要把它拆出来。现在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刹车分泵从我们的这个刹车片和这个刹车盘上面直接拿出来了。这个就是我们刹车的一个分泵，然后这个分泵我们需要把它放在这个羊角上面，不让它掉下来了，最好是固定一下啊，不要把这根油管把它搞断了。把这个刹车片拆了以后，我们可以去找一个这样的毛刷来刷一下安装刹车片的这个卡槽里面的那些灰尘和泥沙，把它刷干净就可以了。至于你们用什么方法去刷都是可以的，只要把它搞干净就行了。那么这个卡槽里面为什么我们要清理干净呢？很简单，因为在我们踩刹车和松刹车的时候，这个刹车片它是要在卡槽里面左右这样来回动的。在我们踩的时候，它会往这个刹车盘这边动，然后我们松刹车的时候，它会往外面来动。那么如果这个卡槽里面有了很多的异物，或者有泥沙的话，或者生锈了的话，那么当我们在踩刹车的时候，这个刹车片根本就没有办法往这个刹车盘那一边动作，也就是说它没有办法去夹紧这个刹车盘了。这时候我们的刹车效果就会变差很多。特别是在我们松刹车的时候，如果这个分泵已经强行的把它推过去了，但是你松开的过程中，它这个刹车片没有办法回来。在我们松开刹车的时候，这个刹车片也会紧紧的来抓住这样的一个刹车盘，这时候就会迫使刹车盘转不动，这时候就会导致我们的刹车发卡。所以我们在换刹车片或者说在做这个刹车保养的时候，这个卡槽里面的异物一定要把它清理干净。这样的话，刹车片装进去以后，它就能够在里面左右来回活动自如，它就不会卡刹车，也不会导致刹车卡不住我们的刹车盘了。把这个刹车片的卡槽处理干净以后，我们就要来清理一下我们刹车分泵的这一个导线销。这个就是我们刹车分泵的导线销，看到没有？上下各有一个。这个导线销其实就是来固定我们这个刹车分泵的。那么这个刹车分泵在我们踩刹车的时候，它也会要左右移动，所以它在移动的过程中就通过这两个导线销来活动的。如果这个导线销卡住了，那么这个分泵它就没有办法左右移了。只要这个分泵没有办法左右移，那么它的后果和这个刹车片卡住是一样的，它会夹不紧这个刹车盘，也会使这个刹车片分不开，就会导致我们的刹车效果变差，也会导致我们的刹车会出现发卡的一个情况。那么我们在清理的时候其实很简单啊，只需要把这个导线销把它拆出来，然后我们找干净的抹布把它擦干净。如果这个导线销生锈了的话，那么我们还要除锈啊，而且我们要把这个导线销里面的这一部分也要把它处理干净，这个是很干净的，所以我们就没有必要去搞得特别的复杂了。我们直接弄干净以后，去打上这种专用的那种耐高温的一个什么润滑纸，这个千万不要打黄油啊，打黄油的话，这个位置的温度高，它就会把这个黄油烧结，烧结了以后就会导致这个销子直接卡住，它就动不了。动不了的话，那么这个刹车基本上就会变得很差的这个效果，特别是它会导致我们的车这个踩完刹车以后轮胎不走。那么你们看，打了这个专用的润滑脂以后，这个润滑效果就会非常的好。然后上面这一根也是一模一样的啊，把它拿出来以后，把它擦干净，然后打上这种专用的润滑脂，不要打多了啊，这个地方本来间隙只有这么一点点，打一点点润滑脂就可以了。然后把它重新放进去，然后你们看，这就非常的丝滑了。刚才我们保养的是右前轮那个刹车片，还有这么厚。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左前轮的分泵也把它拆出来。这个左前轮的刹车片只有这么一点点了。来，我们现在对比一下，发现没有？差不多相差了一半。那么是什么原因导致了这个刹车片偏磨呢？现在我们来动一下这个导线销，看到没有，兄弟们？根本就没有办法去移动了，两个都卡住了。正常来说应该是可以左右活动的，这个没有办法活动。
所以就导致了这个刹车卡钳没有办法往一边移，它就只能拉住这刹车片往一边磨了，所以就导致了这个刹车片磨一边。特别是这一只轮胎的温度都比较高，你们看这个刹车盘都已经烧糊了。那么现在我们要把这2个导线桥要把它处理好，才可以彻底解决这一台车刹车片偏磨的问题。